紧锣密鼓喬川金會薛瑞福金成會崔善姬。川金會将在明天召开，双方正在做最后协调，包括美国国防部负责亚太事务的助理部长薛瑞福及驻菲律宾大使金成，今天都现身新加坡，与北韩副外相崔善姬做最后协商。薛瑞福与金成近中午结束与崔善姬约2小时的对话后，三人面对各国媒体记者，都没有回答问题。在此之前，双方这个工作小组的协调规划至少已在板门店及新加坡会谈6次，而先抵达的美方代表包括金成与薛瑞福，在会谈后，两人一起驱车离开，而崔善姬则在众多保镖护卫下离去。外界预期，双方硬是就朝鲜半岛非核化问题做最后沟通。美国与北韩最大的期限仍在于对朝鲜半岛实现完全、可验证且不可逆的非核化 CVID， 如何缩小期限，协调出各自都能接受的说法，这关乎明天世纪峰会川金会可以拿出实模样的实质内容。另一方面，北韩官媒上午指出，北韩领导人金正恩与美国总统川普将讨论朝鲜半岛永久与持久的和平机制，双方还将在会谈上就建立全新的北韩与美国关系深入交换意见，但是对于 CVID， 北韩方面则是只字未提。相关阅读川金会专题报道。